草屯镇避风社区为了响应政府长照的政策，设置西型长照站服务长辈，而为了让长辈享有更好的福利，增设了许多设施，希望能够让长辈们获得更好的照顾。避风社区吼，伫1806年啊，正式吼变成咱的西检照护点。1807年，阮同款的开5天吼，啊做5顿的公餐，啊来照顾搁较济咱避风社区，啊是讲邻近家吼社区需要照顾的时段，透过这个西型的迄个长照据点吼，阮做真侪细节，比如讲，咱有做监视器，吼啊，阮有做消防设备，吼啊，搁有娱乐设备，吼娱乐设备啊，搁有咱一挂包括咱的福建。而为了服务更多长辈，厨房的设施也增设了不少，如冰箱、瓦斯炉、烤箱等，也透过设施的增设，在未来能够让长辈们学习到更多元的课程。社区哦，做真大部分的咱的厨房的设备，其实做甲5天啊，阮需要照顾搁较侪人，所以厨房的设备嘛需要搁较增设。啊嘛，透过这个增设，未来阮的哦，甲时段开设搁较侪无同款的课程，比如讲咱会当适合因做饼啊，还是做面包啊，还是讲结合社区的产业，咱嘛希望透过这的增设，会当照顾搁较侪咱社区。甲一个邻近社区遮的时段，县议员林永宏肯定社区理事长的用心，让长辈们能够享有更好的照顾及服务。啊，西点对于这个长照2.0的一个基本的设备里面呢，我们增购的这一些厨房的设备哈，那这一些厨房设备未来可以让我们长照2.0的西点整个这个业务的推动上哈，让我们的西点的长辈哈，可以吃得更好啊！然后政府哈，应该要来广设关怀据点，甚至这个长照2.0的这个西点啊，我认为讲安尼嘞，会予咱草屯镇地区的这个时段，拢得到上好的照顾。透过设施的增设，不仅能让长辈们学习到更多元的课程，也能让长辈们享有更好的老年生活。记者李永胜，草屯采访报道。